陈今天孩子们又上课啊，兄弟们，我去首都几天没监督他们学习，今天要开始新的一课，今天是第三课，兄弟们，口耳目，口耳目，足手口目耳手和足这两个字的字音不容易读准确，听老师。手是哪里呀、啊？手知道吧？足呢？足是哪里呀、啊？手，脚，脚是足啊。快下雨了，兄弟们，咱得进房间了，进屋去。你别快呀、啊，手机掉了怎么办呢？慢一点，是不是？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，同学们再见。老师再见。老师再见。现在开始写字哈。嗯。今天学了哪几个字啊？金木水火土啊！哎，口。对，还有呢，刚刚老师给你们上了课。口耳。嗯。口耳目。对，还有。还有。肚。想不起来了。肚啊。足。对吧？口耳目足，手没学吗？手学了。口耳目手足。口耳目手足。口耳目手足。猴哥先来学一个口字，你开始写啊。嗯，好的。这边有这个笔画顺序，他照着写就行了。这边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他写的这个金木水火土，写了一张。现在写的是。口耳目手足五个字，来。好嘞，咱们没有田字格的本子，兄弟们，自己画。给他买了这种横格的本子，然后咱们再画田字格。好嘞。这样，然后再这样，然后再这样。给我看看，写了一个口字啊、哦。嗯。行，好的。再到这边看看肉肉写的怎么样。我看看，来，你这里不是少了一画吗？是吧？你写的太扁了，孩子，啊？嗯。写小一点哈，啊。口可以吃饭，嗯，还可以说话。我可以吃饭，再说话。你别学我了，你也想一想，可以说。耳朵能听见，手能打，手能打人呐、啊。脚呢？足。足能走。能走路对吧？还能干嘛？还有。还能踢人。还能踢球。哎、嗯，踢球。我妈带肉肉去上学了，猴哥去送到路口，他俩去坐车去，肉肉今天就得上学校了，兄弟们，猴哥写好了，兄弟们，历时好几个小时，中间当然断断续续的，外面天都黑了，大家看，写到天黑，今天不容易哦，可惜就是肉肉没有完成，他得去上学去了。口耳目手足还是不错的。吃饭了，今天真辛苦了。叔叔阿姨开饭啦。开饭吧。猴哥一份蛋炒饭，还有一点面条，这个小半碗面条。来吃一口鱼。再吃点带鱼，这个只能用手拿了。
咬了。嗯。还有一口，没了。吃了这么多米饭也够了，兄弟们。嗯，吃饱了回去洗澡。对，然后看电视。吃饱洗澡看电视。对。忙碌的一天呢就结束了，兄弟们。干嘛去？啊，拿筷子哈。吃完米饭来吃面。刚好吃完干的再喝点这个连汤带水的，嗯，舒服一下啊、哦、给它拌一拌，上面有菜。刷碗洗澡看电视，幸福时刻来临了呀。对，跟叔叔阿姨再见了。叔叔阿姨再见，哥哥奶奶再见，拜拜。